刚才看见安多，现在没有了。香肠米粥，放那个香肠米粥还有馅饼，不知道安多去哪了。看看，咦，小安多跑哪去了？找找看安多去哪了，再回来吃。安多在这儿，安多，我还到处找他嘞。跟你给我跑一圈，跟小丢丢跑一圈，难怪找不到你。走，上一圈走。跟丢丢跑了，难怪到处找不到，还以为你跑不见了，吓我一跳。跟丢丢完了，调皮安多。丢丢，你不能吃，给安多吃，你别吃货。给你这个吃，给你这个馅饼吃。哎呀，吃粥还吃馅饼了，给丢丢不吃。哎呀，安多又吃饼，给丢丢吃。丢丢，吃馅饼不要吃香肠，你吃那饼。哎，这不藏起来，搁这边吃。吃了一个馅饼，吃饱了。你怎么进去都出来了？饼藏起来不吃了？吃饱了没？你饼藏起来干啥不吃了？不很麻烦。辣椒不能吃，辣椒你也想吃？来，嘿，这是辣椒哦，你想吃？傻狗。俺都喜欢玩具。啊，那个玩具没得，可能给碰，我也不敢碰你，还怕你咬我嘞。很多，很多，来，来，来，手不能吃，别看我手还咬我手。给你拍个照片。他都是不让人碰。天天给他东西吃也不管，他也不让人碰。对，他可狗两碗，他怕人家那黑狗，他喜欢看人家白狗两碗。他不给人碰，喂他多长时间他也不给碰。来，对，他不给碰。他这小好办，小了人都不在意他，你要万一长大了，从还都怕民保安给他抓起来。问呢？问他小狗不碍事，小狗一般小孩也不怕，万一长成大狗都麻烦了。我也问人家可要它，人家看那小土狗都不要，对，人家已经有2个狗了，再喂也带不到它。你想看带它，它特别精，每次跟我跟到那楼梯口了，它都不往里去了，再怎么哄它都不进去。对。你真聪明，我扔一杯干给他，他往杯干看。感觉我逗他，我要侮辱你智商似的，扔一个杯盖给你，你赶紧看杯盖，是吧？来，来握手来，握手，你手呢？你手呢，安多？手呢？你手呢？握手，手不能吃啊！看你盯着我手都怕。安多，
我喂你这么长时间，你也怕我吗？来握手来，安朵，来握手。你可想有个家？哎，真吃了，给贝干也吃，只要扔给他都吃，可好吃，可甜。我他知道这能吃，这狗真精。这北皮天天给他不吃，我扔给他吃，他才吃。吃完以后，他才发现这个能吃，才开始吃。哦，他还挺信任我的，我给他都知道能吃，我不给他不吃。你可真聪明，又藏起来吃，又跟来了，又跟来了。为什么我一靠近你，你都往后退？我一走，你要跟着。来，来摸一下来，来，安朵摸下头，摸下头来。辣椒哦，傻狗辣椒可能吃。来摸下头来，来，来。我也不敢摸你了，你也怕我，我也怕你嘞。这个智商太高了，怎么都骗不到他。我不能给碰一下，又跟来了。又跟着我，又不让碰，矛盾。太小心，上辈子被人害过的。很多，你跟到这边来了，你看看，又想跟着要跟我保持距离，不知道脑子怎么想的。安朵，来，来，安朵，我还怕你跟我跟到家，邻居看到你讲我嘞，你还非要跟着我，那碰你又不给碰。哦，喵喵喵，我没有东西吃，我只有辣椒。看到呢，安朵，我只有辣椒，回去拿给你吃啊。老远就跑过来了，你可长胖了，你可长胖了。安朵，你看看人家小猫，你看人家小猫都给碰，你都不给碰。